主席好，好，有请部长，有请潘部长。委员好，潘部长好，早安早安早。今天呢，我们想要来聊一下，就是所谓的紧急战备物资，也就是防疫物资的部分哦。因为这个部分呢，其实上次我们有看到，在这个纾困预算里面，在防治的部分，教育部分，就是这个预算是编列在这个防疫物资。那今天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防疫物资的部分呢，首先先从额温枪的部分开始，因为体温的现在目前是整个校园呢在防守我们这个疫情扩散的第一道关卡。但是我们今天看到额温枪的部分，这个3月10号的这一份资料是教育部的国会联络人提供给我们的，非常感谢提供资料。那我们看到有个问题，就是说额温枪目前有 2.5 万支，目前已经有发送到各个就是 大专院校，包含中小学，包含幼儿学生。那这部分的话，我们想要了解一下的是说，目前幼生是100人一支，中小学是7班一支，然后大专院校是500人一支。但是呢，已经有很多的民众，包含说我们是可能是学校的家长，或者是大专院校的学生，他们其实都有一直不停的在澄清跟反映说，虽然教育部说我们防疫物资是超前部署，可是他们却没有拿到他们一定要拿到的数量。所以表示说，你今天在做这个 2.5 万支的一个配给的时候呢，其实可能我就今天很想要了解一下，说教育部在做这个 2.5 万支是怎么样去估算的。那以及说我们今天看到学生有澄清说，他今天系上学生很多，可是他一支都没有。那也有老师呢，就是跟我们澄清是讲说啊，这个学校呢，他就是北部的学校，我们都知道比较有钱的学校，所以呢，这个学校的老师他说他们家长有捐赠他们很多的这些所谓比较昂贵的感温摄像头，就直接在那个校园一进来的时候就有这个设备。但是有一些学校它是比较偏远地区的，家长没有这个资源，就变成说呢，家长他们就有被要求说，学生可能是要在家里面自主量完体温之后，在体温卡上面签名，签完名之后呢带到学校去。但是这样的一个状况其实它并没有一个强制性，所以其实学校的其他同学跟老师们就会担心说，这种自主体温卡的部分其实并没有办法真正把这些有发烧的同学给排除在外。那再来我们还看到，就是那个台北市台湾的私立学校的教育产业工会，他们也昨天提出了一些控诉，说有一些学校呢是直接要求这些教职员老师他们要自己准备这个口罩跟酒精啦，这些额温枪等等他们要自备。那最后一个是我觉得比较夸张的，就是他也是我的朋友啦，反正就是一个高中的老师，他说呢他们学校是跟老师说，我就是给你额温枪。好，那部长你知道耳温枪其实它会有接触到，所以接触到之后呢，他们就说那个耳温的壳啊，保护壳呢因为太贵了，所以学校买不起，教育部也没有发，所以他们是每天给他一片保鲜膜，然后那个保鲜膜呢老师们就要自己想办法去包。所以呢，我想先请教一下就是部长这个问题，就是说包含这些种种的我们所看到的耳温枪这些分配的乱象，我想先问一个问题是 2.5 万支您当初是怎么估算的？那以及这个数量您觉得够吗？那后面我们还会怎么去规划我们的 5.7 亿，再把这个部分给做加强呢？是，谢谢委员关心，因为当时确实防疫教育部那时候还特别预算等等都还没有进行程序了，那就先以公务预算紧急，因为开学前就希望能够做好这方面的准备。那额温枪当时 2.5 万支啊，确实是如刚才委员，我们国会提供给委员目前所看到的，是而且采购的是以额温枪啊，因为就考虑到卫生的问题，所以当时以这个。但是委员也都了解，当整个疫情一直在全世界扩散的时候，其实教育部当时为了要紧急采购，本身这件事情就是一个非常大的挑战，也没有几个厂商能供应得起教育部一下子要 2.5 万支。所以最后经过食药署跟我们在目前可能的这些专业的能够提供的这部分啊，来我们做了洽询之后，当时这些愿意跟我们提供的，因为我们有个限期嘛，你总要让学生开学前我们就能够配送，所以当时同意用两个阶段来做分配。那第一阶段就是比较中小学，因为开学比较前，那后一段
他们说那12500支就在3月2号，所以我也接到一些人家的反应。是，因为当时配部长有没有办法就是承诺我们是说什么时间点呢？我们文献现在配置的部分都出去了。但是目前现在还有很多不足的部分，那是不是可以在不足的部分可以全面做一个盘点？这个部分哈，我们会再盘点。那当然现在都是我跟委员报告，因为我们其他委员也在关心啊，规模大的学校其实是能够尽量采用那个热像仪的方式啊，但是现在我们也在洽询哈。对，所以我就觉得说，其实之前防疫物资的这个预算哈，因为它其实是防疫最急的一步，可是我们在预算的编列上面，其实当时啊，确实看到其实教育部这边预算编列是没有那么的完整跟详尽，因为可能还要考量到后续可能包含热像仪，包含现在其实像包含昨天台大他们也自己去推展所谓的自动化量额温的部分，我想希望部长可以就是尽快再给我们就是做一个回复啦，看什么时间我们就进一步再做这一些方面的补充，是 全面的盘点目前学校发放的状况，还有发放的物资是否真的符合校方的跟师生的需求，然后最后是我们还有没有什么因应的措施可以来改善这些设备的部分，这个希望部长可能大概一个礼拜内应该可以给我们一个报告吧，简单的书面就可以了。好，谢谢。那再来是这个是我们也收到另外一位就是民众的澄清，他是某一所学校的校方人士，他说教育部配发了某一款额温枪，不知道这个教育部可以看一下大概是不是有这一款，这一款是一个安准厂商所提供的，那他的问题呢，是有确定是这一款吗？因为我是有拿到小学校他们给我的公文啊，好说这个确定是教育部配发的。好，那刚刚部长您自己也有提到，接触式这件事情目前在疫情来讲是相对比较不好的方案，但是呢某些学校他所拿到的教育部配发的额温枪，这个你可以看一下使用方法，它是经由太阳穴区的皮肤表层读取温度，所以它是属于接触式的，所以呢我不知道教育部有没有去做这个舆情的观测，其实网络上面是怨声载道，那除了这个跟我接触的这位陈情的选民他其实会有这个比较实际的证据以外，其实我查了一下网络上面有很多对于这一款接触式额温枪的抱怨，那包含说护理师说这样子的额温枪其实很不 OK， 因为它是属于接触式，所以一般是属于家庭使用，因为如果在学校你每天可能要假设以刚刚教育部所规划的是500人一支，那你可能这一支接触式额温枪你一天要量500人，而且这500人可能是在刚开始上学进入校园的时候老师们就要去量测，那我觉得说这样子量不准不方便的问题可能会造成我们这个额温枪并没有发挥到实际的效果，所以部长可不可以告诉我说是不是教育部目前真的是因为市面上买不到缺货，所以才不得已采购了这个可能比较好采购的接触式额温枪呢？那后续有没有考虑要把它再做一个置换？是我想跟委员报告，因为防疫物资在全国包含像口罩等等，其实是在一个疫情全面展开下最大大家的问题，这倒不是预算，这个教育部可以用最多的可能性啊，来协助不管口罩酒精的采购放这个额温枪，当时也不知道会不会往下发展出特别条例跟特别预算，但是师生的健康确实是摆在第一位，但是当时一开始发现最难的有很多的这些额温枪的相关的厂，他只能说你要200支300支没问题，但是我们一开口200支300支根本就供应一所学校几所要就完了，所以当时也确实请食药署这边提供，让我们可以，因为食药署会提供也表示这都经过一定的这些检验标准的检定了，当时在洽询了几家厂商之后，是这一个部分他们觉得以教育部要求的时限跟数量。 那部长您所提到的这些困难是不是有跟中央反映过呢？因为像这些的话包含额温枪的报告，因为食药署是主要相关防疫物资非常重要的全国就 CDC 里面来参采的这个单位啦，像酒精那时候能够及时的洽请我们台酒来大量供应，那个量是非常的庞大，这些也都是在经过食药署，因为专业上说在教育部不是这些物资的专业。那不知道教部长您看一下这些就是网络上面的抱怨啊，还有护理师跳出来觉得不 OK 的事情，那您觉得这后来还要再去跟食药署再做反应吗？还是说你觉得那既然食药署觉得是 OK 的我就继续使用呢？没事，跟委员报告我一直在讲的现在重点是如果有足够的数量跟时间
我想在整个采购上就不会说不然比如像现在那个热像仪，教育部当时决定要协助几个社交关注，因为大量进出的，他们到交货的时间已经是四月底五月了。那我相信如果以学校开学的前提，我们没有办法等到那么长的时间，但是往下刚才我们提到教育部来盘整现在学校的需求，那对于物资防疫物资的除了口罩，我想额温枪或热像仪这一个，我想我们都会咨询那希望相关单位，会把这些相关意见对，希望部长来做参考。这一清起来呢，就可以做几件事情，包含盘点物资的部分，适当与否的部分，那甚至说可能需要跟中央直接做反应或跨部会协调关于额温枪缺货的问题，这部分麻烦部长一个礼拜内可以做一个书面的回复哦。那我们还有看到另外一件事情是呢，因为我们校园配发口罩目前在这个编列上面来讲是只有否师生，但是呢其实有很多学校相关的人员，包含说我们学生的营养午餐，一个中午就只吃一天就吃中午那一餐的时候，其实这些工作人员他们的口罩也会非常的重要，所以我们询问过有一些校方呢，这些营养午餐的工作人员他们的口罩也是属于自备并且没有强制，所以在这部分可能也是提醒一下教育部，在相关人员的这个口罩的一个配发跟管理上面可能也需要纳入考虑。那右边的是我们看到的医学院的学生哦，他们很多其实是到医院去实习，但是到医院实习他们的口罩并没有足够的配给，这个也是要请部长稍微考虑一下。好，那最后的话是因为我今天早上有拿到这一本哦，就是我看到这个部分呢，其实您有提到说以超前部署的概念哦，所以我是想把这句话再鼓励一下部长啊哦，部长超前部署不是说延后开学我们有那几个空档而已，可能要再把这所有的这些物资相关的部分都要考量进去。好，这边鼓励部长，希望说，哎，您已经很认真、很辛苦了，但是要把这部分再做得更好。那我最后再补充问一个部分的问题，就是呢，我们现在 HBL 的八强赛事已经就是确定是闭门赛事嘛？那 UBA 的部分有很多的这个年轻的朋友们都很关注哦。原本是暂定3月21号跟22号开打，那请问一下，目前这种大型的体育赛事，教育部的这个体育署的部分是决定我们要延期或闭馆开打，那因为我们有讲到是说呢，有看到这个防护措施处理原则、哦、那这个处理原则里面就只有讲说我们会加强宣导洗手还有请大家注意健康，这部分是不是还有更多其他的规范？谢谢。好，我跟委员报告一下哈。那第一个刚才谈到，因为防疫物资，说在这个是行政院包含苏院长都很重视，是会跨部会哈，因为所有的物资都是采取中央指挥中心这边是疫情还有相关的对象做的调配啊，也因为现在国内的产量一直在增加哈，所以刚才委员提到的，在上个礼拜五啊，教育部其实一直都有持续反映，第一线不只是厨工啊，你的校护还有一直在帮忙量测体温，总共有6类人，我们在上个礼拜五也确定可以优先的来协助这些同仁。那医学院的相关实习其实在很早就有优先来支给，因为那毕竟是在一个比较容易感染接触，但是还是有很多的医学生他们跑来我的粉专留言说他们没收到，你知道吗？因为教育部做一个盘点比较好，对对，会把这个然后及时啊，只要他产量够，行政院也都会跟指挥中心也会都及时的支持。是，那运动比赛HBL 这个 UBA 的这部分会仿照 HBL 的模式啦，因为这些赛事还是要他们评估后会如期进行，但对观众等等的还是从防疫的要求啊来不要说那么多掺杂，反而影响选手的健康。好的，因为影响甚巨啊，所以还是请公布一下你们评估的方式，是是，每一项比赛大概教育部这边都会蛮审慎，而且都会跟指挥中心做评估。好，谢谢部长，谢谢谢谢非常谢谢高鸿安委员，谢谢部长，谢谢。